针对欧盟计划对中国电动汽车加征关税，微信公众号玉渊谈天披露，18号约10家中欧主要汽车企业在北京举行闭门会议。与会的中方车企强烈呼吁政府采取坚决反制措施，建议考虑对欧洲生产的大排量汽油车提高进口关税。与此同时，德国副总理兼经济部长哈贝克即将携庞大商业代表团开启访华行程。行前，他发表声明称，中国是德国企业不可或缺的销售和采购市场。传递怎样的信号？来看报道。18号当天，共有4家中国车企、6家欧洲车企以及相关行业协会、研究机构等代表出席了在商务部举行的这场闭门会议。据参加会议的人士透露，与会的中方车企和行业协会均表达了对欧盟针对中国电动汽车反补贴调查出材披露的强烈不满，呼吁政府采取坚决反制措施，建议在世贸组织规则允许范围内，对自欧进口的大排量汽油车实施更高的暂定关税。进口关税最高可提升至25%。会上有中国车企透露，欧盟在此次反补贴调查中肆意扩大调查范围，要求中企提供电池配方、原材料供应商及采购信息等核心技术数据与商业机密。如果不提供，则会被欧委会认定为不配合，并最终被定出极高的补贴率。微信公众号玉渊谈天19号发文称，与其说这是反补贴调查，倒不如说是对中国新能源车企核心竞争力的一次大摸底，是在假借调查之名行窥探中国技术内幕之实。深圳卫视注意到，欧洲企业的担忧比中国企业更甚，他们第一时间发声反对欧盟对华加征关税的做法。许多欧洲车企在华已深耕几十年，特别是在传统燃油车领域，中国市场一直是其重要的营收来源。以德国汽车巨头大众为例，其与中国合资的2家大型制造商占据中国燃油车市场近20%的份额。在这背景下，中方如果真的对欧洲大排量汽油车采取反制措施，无疑将使这些传统欧洲车企遭遇又一重创。再加上许多欧洲传统车企本身也正处于新能源转型阶段，跟中方在技术上的合作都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很多产品都准备销往欧洲和世界各地。参加此次闭门会的欧洲车企就表示，希望中欧双方尽快开启谈判，避免中欧贸易摩擦升级。对于电动汽车这样领先的绿色产品加征关税，这无疑是损害到了无论是欧盟自身的这种绿色转型、应对气候变化的这个整个进程，乃至于中欧之间在经贸领域加强互信，那么不断的通过合作来取得成功的这种历史逻辑。那么这个也是无论是德国还是整个欧洲需要逐步去认同的这样一个现实。连日来，中国多部门对欧洲拟加征关税的做法表达严正立场。18号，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副总理丁薛祥在比利时布鲁塞尔会见欧盟委员会执行副主席谢夫乔维奇，共同举行第5次中欧环境与气候高层对话。期间，中方特别针对欧盟对中国电动汽车加征关税表明了态度，称欧盟做法是典型的保护主义，双方要通过对话协商妥善处理经贸摩擦，并强调中方维护自身正当合法利益的决心坚定不移。事实上，在外界担忧中欧贸易战或将升级的关键时刻，德国经济和气候保护部发布消息指，德国副总理兼经济和气候保护部长哈贝克计划于21号到23号访华。根据德方披露的行程安排，哈贝克此次访华期间将与中方讨论双边关系、当前的经济、能源和气候政策问题等。除了北京，他还将访问上海和杭州，参访位于上海的宝马汽车研发中心，在杭州与大学生交流讨论，并参观中国电商巨头阿里巴巴的总部。哈贝克在行前表示，中国是德国应对气候变化等全球挑战不可或缺的合作伙伴，同时中国作为生产基地、创新中心以及采购和销售市场，对许多德国企业来说仍然非常重要。
与德国总理舒尔茨4月访华时类似，哈贝克此行也将率领一个庞大的德国企业代表团。不同的是，此次与哈贝克同行的代表团主要由中小型企业组成，包括汽车零部件供应商沃斯、金属加工公司肖德、太阳能初创公司恩宝等，涵盖医疗、汽车工业、金属加工、气候和信息技术等领域。知情德方官员透露，这样的安排是为了让作为德国经济支柱的中小企业获得更多关注。德国经济和气候保护部发言人就表示，哈贝克访华期间将无法避免地谈到加征关税问题。他不会代表欧盟委员会进行发言或谈判，但将推动探讨更公平的贸易条件。有消息人士称，德方相信在这些关税生效前，仍有同中国政府达成协议的空间，对找到解决方案感到乐观。那么哈贝克副总理他作为德国的这个经济部长，那么也是高度关切当前这个德国经济，德国政府还是要代表着德国企业的这个商业利益。那么实际上呢，这些企业，那么他们更多的是需要一个这种开放的市场，那么包容的这个环境。那么这恰恰是当前那个中国持续扩大开放所能够提供给德国跟欧洲企业的。那么哈贝克总理的这次访问呢，也会进一步的通过德国商界的意愿，向整个欧洲传递这样的一个信号。那么就是要进一步的拥抱这个中国的市场，互利共赢才是这个中欧在动荡变革期共同应对风险跟危机的正确相处之道。值得注意的是，德国联邦政府目前由社民党、绿党和自民党3党联合执政，而哈贝克出身的绿党负责掌管外交部和经济部。此前一贯主张采取更强硬态度，调整对华经贸关系，哈贝克本人也是如此。德国商报分析称，但鉴于德国经济疲软以及绿党在欧洲大选中的惨败，哈贝克今年对华表态更趋理性，此次访华基调预计也将更加温和。此外，去年7月，由绿党牵头发布了联邦德国历史上首份作为文件出台的中国战略，其中的核心概念便是对华、去风险以及减少依赖。但外界注意到，今年以来，德国对外已大大弱化这一概念。4月访华时，舒尔茨也似乎已经完全忘记当初提到的对华、减少依赖这回事。随他出访的大型德国企业代表无不渴望继续扩大在华业务。美国《纽约时报》也称，有关减少对华依赖的言论已被要求外国公司平等进入中国市场的呼声所取代。分析人士指出，去年德国汽车制造商近1/3的销售额来自中国，中国还是德国3大汽车制造商大众、宝马、奔驰的最大单一市场。中德之间经济挂钩之深，让德国政府意识到对华去风险不仅不现实，对德国自身经济也会产生极大负面影响。德国的政治家也是逐步的认识到中德经贸合作的这种互利共赢性以及不可替代性，这种去风险它不能去中国化，那么也不能以去风险之名行脱钩断链之实，逐步的去损害到企业以及国家之间的正常经济利益。